无论贫穷或富有，健康或疾病，宁愿意嫁给杨秀贤作为他的妻子吗？宋媛媛，无论你贫穷或富贵，健康或疾病，你愿意嫁给你眼前这位男人成为他的妻子吗？我愿意。再见，从不会再见。越悲伤就越深刻，难道这就是爱情的规则？学会承受不代表学会放手，就像舍得从来不舍得。爱不用选择，更无需假设。我说深深爱过才会懂得，你不属于我，属于我的懦弱。杨秀贤，无论贫穷或富有，健康或疾病，你愿意娶宋媛媛为妻吗？我愿意。宋媛媛，无论贫穷或富有，健康或疾病，你愿意嫁给杨秀贤作为他的妻子吗？手，接下来的日子，你一定什么都无所谓了，是吗？